是安怎许医师会让我一直收到足够的？今日对我来讲是最重要的日子。你哪知？学弟，是安怎你会当用我的身体甲曾主委讲话？敢讲是附身？总编无甲我扣薪水，你只是调我去找社会所。啊，你即马伫倒位啊？是安怎？我敢听到你的声，看袂到你的人啊？反正，我可能已经许医师，哪会遐拄好？你去倒位？交给他。